这个梁山的手下败将，请岳胆敢来攻打我二龙山，洒家今日便离开开眼。<笑>就凭你们几个！呼延灼为了一鼓作气拿下二龙山，在开战前便精心训练一字长蛇阵，而得知消息的吴用也在山寨里传授起破阵的计谋。自从白虎山的孔明被抓后，慕容知府便唆使呼延灼剿灭桃花山，在实力面前，桃花山很快被荡平，李忠被活捉，山寨人马被遣散，周通只得前往二龙山去求助。宋江在得知这一消息后，决定在半路营救李忠兄弟。周通也来到了二龙山，得知李忠被抓的鲁智深，决定要亲自出马自杀慕容知府城内，在出门之时却被吴用给拦了下来。鲁智深说完就要前去帮忙。 吴用则说现在过去无疑是送死，只能在从长计议。而宋江也正在去搭救李忠的路上。成功救下李忠后，和官兵四路奔逃。 成功救下李忠后，和官兵厮杀在一起。随后便准备撤离。王英见花荣还没有归队，想回去接应他，不料花荣没见着，自己倒是被呼延灼给捉了。你这等下三滥的功夫，也敢来救人？接着，王英就被呼延灼手下给绑了。宋江等人也来到了二龙山，鲁智深也深深被宋江折服。原来说过的话，如今已一一验证。现在已经伤了白虎山、桃花山的两位兄弟，王英兄弟被官府所抓，这都怨兄弟不识大体。 身后的兄弟都纷纷愿意听从宋江的派遣，在众人的推荐下，宋江无奈只能暂当总指挥，一起对抗慕容知府。另一边的水泊梁山，晁盖收到宋江的来信后，决定调取林冲、秦明等多员大将前往帮忙。呼延灼为了一举拿下胜利，精心编排了一字长蛇阵。此阵一出，必将一举拿下二龙山，活捉宋江。呼延灼说，此战定能一鼓作气扫平匪寇，二龙山的吴用讲述起如何才能破此阵。随后安排将士分成多路进攻。宋江也嘱咐起大家， 晁盖派出的援军还要3日才能到，切记不可恋战，把他们打退即可。很快来到了大战之日，鲁智深和武松打头阵，带领士兵冲杀过去。众人按照军师的嘱咐，很快便攻破了长蛇阵。呼延灼只得鸣金收兵，回到山寨的众人大胜而归。但是援军未到，再次来袭的话，恐怕兵少将寡，难以应对。